各位好，我是Alan，欢迎收听可能是全宇宙最实用、最有趣、最调皮的早安英文。Hello, welcome to Morning English。早安英文呢是一个为大家免费提供英语教学的频道，每天都会更新。如果你想获得关于英语听说读写的内容，我们都会在这个频道更新。我们的目标是帮助全球的华人学好英语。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记得给我们订阅哦。另外，点开小铃铛，这样的话就不会错过其他任何学习视频啦。对了，如果你想获取本节课的完整版笔记，在视频简介或者评论区领取哦。你也可以给这个视频点赞，点赞就相当于自动保存啦。你的灵魂可能会和你的肉体一般，会稍微的呢有一些肿胀。那么问题就来了，该如何安置你瘫软而肿胀的 soul， 你的灵魂呢？不如让它来一场旅行吧。欢迎收听我们的灵魂在征途系列，这期为大家推荐的歌曲是 Imagine Dragon 梦龙乐队的 Demons 恶魔。这首早在12年就发行的歌，莫名其妙了成为了去年上映的电影九层妖塔的片尾曲。这首歌呢，至于这样一部电影，实在是算是雪中送炭了。尽管这样啊，也丝毫没有拉低它的格调。Demons 作为我们灵魂旅行的起点站，的确是一首可以循环100遍的好歌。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这首歌吧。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首歌 Demons 恶魔的歌词。 When the days are cold， 当这个寒日降临了，日子变得越来越冷了。 And the cards are fold， 希望落空。And the saints we see， 那些在远方的先辈啊， saint 呢是先辈圣人的意思， are all made of gold， 他们闪着金光。 When your dreams all fail， 当你的梦想陨落的时候，当你的梦想落空了，没有达成。 And the ones we hail， 我们那些曾经拥戴的一切， are the worst of all， 成了最糟的噩梦。在这里啊，这个词 hail， 它作为名词呢是冰雹的意思，作为动词呢是致敬、打招呼的意思。那么讲的就是我们的 ones， 就是那些我们曾经致敬的人，对不对？这么去理解。好，这个词怎么去记忆呢？因为它有既有冰雹的意思，又有打招呼的意思。那么你可以这么去记忆：天空下冰雹，然后是上帝在跟你 say hi。这样子是不是就容易记了呢？一个词 hail 的两个意思都给记住了。 And the blood runs stale， 然后我们的血液变得腐烂了。 stale 呢是一个形容词，它有不新鲜的、陈腐的意思。 blood runs stale 就是说我们苟延残喘的活着，对吧？ I want to hide the truth， 我想隐瞒这样一个真相。 I want to shelter you， 我想庇护在你的左右。But with the beast inside， 但是我内心深处的那一头猛兽啊， There's nowhere we can hide， 让我们无处可藏，没有地方藏。 No matter what we breed， 不管我们吃什么， We still are made of greed。 好，这里很押韵啊，一个 breed， 一个 greed。 Breed 呢是养育的意思，所以说 what we breed 就是说我们吃什么东西， We still made of greed， greed 是贪婪、欲念。我们仍然不管你吃什么，你内心深处那些邪恶的欲念永远都在那儿。 This is my kingdom come， 这里便是我的王国，我的天堂。 When you feel my heat， 感知到我的 heat 是叫温度。 Look into my eyes， 看到我的灵魂的深处。 Is where my demons hide， 我的恶魔就藏在那里。Don't get too close， 请不要再靠近我啦。 It's dark inside， 那里有一颗无比黑暗的内心。 It's where my demons hide， 一头恶魔在那里蛰伏。 When the curtains call， 当谢幕的时候。 It's the last of all， 就是一切结束的时候。 When the lights fade out， 灯光呢 fade out 叫做逐渐的变暗，逐渐的淡下去。All the sinners cross， sinner 讲的是那些坏人，他们就开始爬行了。已经没有光的时候呢，这些恶魔就出动了。Cross 是一个动词，它有爬行的意思。还有一个我们比较常见、比较熟悉的一个词就是 creep， 它也有爬行的意思。So they dug your grave， 所以他们刨开你的坟墓。And the masquerade， 这个 masquerade 是
伪装的意思，他们刨开你的坟墓，然后揭下你的假面具，你的伪装。 Will come calling out， 呼唤这个邪恶的到来。 Any mess you made， 在你制造的一片狼藉之中。 Don't want to let you down， 不希望再让你失望。 But I'm hell bound， 我是一个要下地狱的人啊。 Hell 是地狱的意思， bound 呢讲的是一定会发生的事情。Though this is all for you， 尽管我为你做了这一切。 Don't want to hide the truth， 但是我不想再隐瞒什么了。 They say it's what you make， 就是说他们说这都是你自己造成的，这是咎由自取。 I say it's up to fate， 我说啊这是命中注定的。 It's woven in my soul， 在我的灵魂深处依然特别的纠结。 I need to let you go，我只能选择让你离去吧。 Your eyes, they shine so bright， 你的眼睛太明亮了。 I want to save their light， 这里 their 讲的是他们讲的是这个眼睛啊，并不是讲的人，讲我希望 save 保存住这些你眼睛的明亮，你眼睛的光。 I can't escape this now， 我逃脱不了桎梏，我逃脱不了枷锁，挣脱不了这个枷锁锁链手铐。 Unless you show me how， 除非你告诉我怎么去做，除非你带我走出这样一个黑暗。 Hello， welcome to Morning English。早安英文呢是一个为大家免费提供英语教学的频道，每天都会更新。如果你想获得关于英语听说读写的内容，我们都会在这个频道更新。我们的目标是帮助全球的华人学好英语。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记得给我们订阅哦。另外点开小铃铛，这样的话就不会错过其他任何学习视频啦。对了，如果你想获取本节课的完整版笔记，在视频简介或者评论区领取哦。你也可以给这个视频点赞，点赞就相当于自动保存啦。拜拜，我是 Alan， 我们下期再见。